I'm levitating， 我悬浮在了高空，看懂 bass 在地面上堵塞着交通的 chosen one， 看我被上天给挑中，坚硬的如磐石，让你根本无法撬动。当这些 rap 些概念被偷换 ，talking music， 我们讨论八卦或豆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Nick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之前看过我700亿和 Nico 视频的小伙伴们，应该能感受到 Nathan Design 那极简又叛逆的风格。本期带来的是一把依旧极具 Nathan 味道的客制化键盘 810E， 冷峻硬朗的线条，纤细修长的配列，使用的数字区，还有我最爱的洋基灰配色。这次不仅空格下沉，还带着方向键一起下沉了。那么接下来就跟我一起组装这把 810E。
开箱组装完之后，能明显感受到 Nathan 在850E 上又多了几分诚意。从包装设计到套件本身，可以说是把高级感贯彻到底了，处处展现出精雕细琢的韵味。我很喜欢这次的雾霾灰配色，阳极细腻，触感丝滑。家族设计的贯穿式尾灯和侧面的进气格栅都有所保留。正面新加入的小灯牌非常精致，是我喜欢的那种克制的灯光表达。结构与前作几乎一样，声音干脆，手感一致性很好。最后想夸一下 Nathan 的螺丝盘，不仅实用，颜值还非常高，是一个很适合放在桌面上的精美摆件。好的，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希望能给你一点点帮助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。可现在除了顶端没地方可以再让我去，头上的spotlight来闪耀，看到没周围的镁光灯黄或绿，只有做快餐的人才会去在乎客座率，那些个诋毁对我来说就像是个幼稚的恶作剧。